让你看枪，你是太久离开巴西的是吧？对，我是来来去去，当然巴西我待的年比较少，因为我每次去两个月我就哭到回去，因为我不想看也会遇到哎、欸，我怎么每次都遇到在我身上？我背个莫名其妙的包包，突然一个黑人抱我，想说这么热情哦。我已经是一半一半的文化啊，所以我说这么热情吧，说热情一个大头了，你不要动。我的爸爸，因为我爸爸他是台湾人，他会告诉我说很多那个资讯，我就不要动。他要抢你的，因为他不是一个人，他也把我爸一起过来，他就要抢我包包东西拿走。那你怎么办？你就给他，我就不要动。因为爸爸说这么热情，我还抱住他的手，我还想说抱住我的手，可能嘉年华，因为巴西嘉年华就这样，我抱你亲我，你抱你亲我，亲来亲。举着是亲来的，就发觉哎，二奶奶怎么我的东西都不见了，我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我们邻居的小孩，他超喜欢穿名牌。我妹妹说，妹妹，我跟你讲，巴西一个很好的好玩的事情，你戴那个网眼镜，是不是叫网眼镜？网眼镜，你戴一下。我说好啊，你看哦。一二三，真的一个男生就手握着这边跑跑跑啊！妈妈一听到，你有在给我穿名牌？我不是跟你讲吗？回来都光光啊，就鞋子也没有，衣服也没有，他就每一个晚上都穿光光。他望远镜一直看就对了，看谁穿名牌。哦，对，不是，就是要看一个男的光光的。我妹妹的意思说，你看着、哦，会有一个男的光光走过去哦，因为他喜欢穿名牌，穿名牌，每次出门回来就光光的。他妈妈又把他。连穿名牌都有人抢啊，抢光光啊！他会穿鞋、拖鞋、手表，所以我哥哥本来要回去去巴西一趟，我就跟他说：“哥哥，你会带什么？”他就觉得奇怪，带相机啊，啊，带什么？我说不行，好手机，好相机，你不要叫你婆婆、你老婆戴耳环了，什么都就是单纯，又烂又好，你穿一个破裤子，也变得有钱人聪明，就是穿一个。夹脚鞋，然后穿一个破裤子，然后就这样单纯，什么都不要带。像我们女孩子喜欢钱塞在那个胸部，已经不流行了。后来塞在那个脚下面，袜子也是不流行了。然后来每次上飞机，我要到巴西，我就发明了一个皮带，里面有一个拉链带这样子。塞这里也会被捞啊！哇，这已经不流行了，已经知道梗了。然后鞋子下面会伸进来拿钱，对，那衣服都叫你脱了，你觉得呢？好衣服就给我脱，然后内衣当然也会摸。这真哇！你怎么样？你是还是台湾比较好，对不对？那怎么样？台湾不好？他们刚才就讲那边是很热情的、啊。不是，我们担心是他一摸说靠，台湾来了。来，我们先休息这个。巴西真的是，自然真的。是因为我新闻大话话。瑞克，嘿，你们这个三大产物其中之一就是黑手党。是对，那你们的治安呢？我们的治安没有巴西那么的可怕。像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他住在圣保罗，在巴西。然后他跟我说，每个礼拜六晚上他要去夜店，他知道几点出门，不知道会不会回家。他不知道会不会回家。但是意大利没有到那么夸张。虽然最近在罗马还有米兰，就是比较大的城市里面也是很可怕。在夜店的外面，有时候也是随机的哦，就是为了好玩。你可以被枪击啊，或者甚至被杀。对，有很多人是这样，就是有遭到类似的情况。但是，如果你是晚上一个人走在，可能就是在外面，不会发生很夸张的事情。那你们啊，这个对总统很不爽。我们台湾是丢鞋子，丢鞋子以后就用个鸟网，然后或者是用这个是怕丢弹子跑过去。那你们这个对付民众是怎么样？我们其实蛋质我觉得很浪，我们觉得很浪费，因为你可以吃，还有那个蛋白质，所以不要就是丢给他。可是我们会丢很多各式各样的东西，比如说削铅啊，或是削的这个雕像等等。其实你们应该都知道吧，在2004年还有2009年的时候，在意大利发生过类似的状况。那丢那些东西的人，他们会怎么样吗？他们不会怎么样，因为我们的国家是非常民主化，只要被发现那些人是谁，才会被告。可是不是马上被逮捕哦，他们要先到那个法庭上受审，然后再说嘛。所以到现在过了多久？十四年多了，他们还是在外面。没事没事，丢没有关系就对了。
因为他们很厉害，不是那么容易可以被发现啊。当然，如果被发现可以被告，可是被告之后也不是马上坐牢。那可是我看你们的警察对付抗议的群众，其实也还蛮激烈的呢，非常激烈，感觉上比台湾还激烈呢。大家看一下哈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两年前在罗马发生的一个这个活动，那它的名字有一个官方的名字就是 Indignados 不是意大利文，它是西班牙文，然后意思是愤慨，就是愤怒之人。他们那个时候啊，也在就是抗议全球化，对吧？还有一些跟全球化有关的现象。但是意大利政府，因为你们应该知道吧，在意大利如果你要进行抗议，要通过政府的允许才可以。可是哪一次没有通过政府的允许，所以那个警察才会对人民那么的暴力，那么的凶。没有申请。是，那个叫什么催泪？催泪瓦斯。对，催泪瓦斯啊，还有这个水箱的这个水箱都有。所以其实有很多人被这个受伤，然后甚至死掉。那你们有常常抗议吗？像台湾现在很多。我们最近最大的抗议是因为政府要盖意大利的高铁。那他们为什么在抗议呢？因为为了盖这个高铁，他们要把意大利北部的山脉就是打通。对，没错。那这样的话，他们就会损坏那个大自然的风景。有很多很多人在进行抗议的过程当中，就是不要破坏环境就对了。好。还有因为那个退休的那个退休金的问题，还有因为没有工作了，所以其实那个失业率很高。所以为了各式各样的原因，有很多很多的抗议在那你们呢？你们会吗？国家会抗议吗？我们国家会抗议，可是我们刚才就讲要申请，通过以后，可以都就是很平安的一种抗议。可是如果你没有申请，一定会暴力。没有申请一定会暴力，一定会被抓，警察会被抓，会被逮捕，搞不好会被打死，也可能，因为你没有那个申请嘛，你没有那个就是政府没有同意嘛，你去抗议，警察说反正你没有这个，我就可以了。可是你有申请，如果警察打你，警察就不对，你可以告他。可以告警察。对，可以。上次有一个警察也是一样，这个不是抗议哦。就是找一个摩托车下来，那个跑走，然后他去追他那个摩托车人，跌倒就死了。告那个警察，警察也要被死。我们伊朗是法律是就是打死掉要对死掉啊，是死。所以那个杀人者死，如果要追那个摩托车的骑士死掉，所以那个警察后来死掉也不是死掉。被政府判死刑哦。对，我们是有这个法律，以血还血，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，眼睛对眼睛，手对手，都是一样。可是这个部分是要对方的家庭，如果同意，就是用钱去买，他可以说不要。我赔偿就赔偿都没关系，可是你还是会公共危险，就会被。那个立法院就会判就是几年啊，可是为了这个死掉，就是要看在家庭，家庭不原谅你，一定是死刑。那你现在在台湾做生意，自己感受最清楚，就是说他生意好不好？生意不好，讲简单了，现在没有人敢花钱啊。真的花大钱。牛肉吃牛肉面也不敢花吗？真的不敢花，50块便当人家敢的花啊。150块，人家还考虑啊，这是真的呢。因为你，人家会讲说，我一个月的薪水才20000多，我要租金付，我就是房租就要付的是10000块左右。我们就讲一个小套房嘛，10000块，剩下来多少10000多？我还有信用卡，我还有电话，什么交通费、交通费这些，我一个月可以省多少？没有多少，人家会考虑。你去看那个便当店啊。中午就排队，50块啊，50块的便当。我就去上次去买2个青椒，就50块啊，2个青椒50块，一个便当也是50块。现在就是贫富差距太大，所以有钱人没感觉啊，他感觉才涨几块，可是穷人就会很痛苦，还不是穷人哦，正常人就很痛苦了。真的耶，你像好，我那天去吃一个米粉汤，通常中午的以前啊，大概
五六年前吧，那个中午都是客满的。那我那天去吃，发现说，哎，奇怪，怎么人没有那么多？后来我就仔细研究，就想说，哦，我觉得第一个可能是他可能有换老板做哈，味道不一样。第二个，我就觉得说那样一餐真的有一点贵。我吃一盘炒米粉，你知道，就是那种炒米粉呢，是那种。他那挑上来的那种炒米粉不是现炒的那种，有没有？就是那种有个蒸笼的那种炒米粉，那其实不是很大盘 ，OK。然后我吃了一个贡丸加鱼丸，一颗贡丸加一颗鱼丸的一个综合的汤 ，OK。然后我就叫一盘小菜，我就点了一点那个嘴边肉，一人份的，还有那个大灯，因为有米粉汤啊哈的那个大灯，就是一盘嘛哈，一人份的。嘴边肉跟那个大灯，你这样中午吃太多了，真的啊！我就一个米粉，一个汤，然后这样子两个这样的小菜 ，OK， 多少钱？200多块，165，这对啊，你要看那个很多人在哪里贵啊，对，所以很多人会去吃50块便当，对，还反而会饱。那让我那天吃的是很不舒服，因为那个肉有味道，那个就是我们就讲不是很好。只是我跟我，因为我做这个吃的部分嘛，现在我的一箱肉要8000多块，我一天卖的是5000块。哦，对啊，你看肉涨价，一个肉都涨价。他们说面的那个粉呐，面粉没有涨。对啊，它是一个大的公司，它不涨，可是做面的呢？桌面的有没有涨？桌面是桌面的，桌面，它有没有涨？电价涨，为什么？它有瓦斯，它有电费啊，什么？它一定要涨嘛。好，人家会去考虑的是最少面，就是最有的，可是不会去考虑到这边。然后你就涨，那你就说哦，这个涨了，这个涨。你看上次听到台风就好了，一个高丽菜就要。这一斤要50-60块，以前是一颗10块，现在要一斤56块，50-70块，这些有没有涨？好，对我们来餐厅的，我们要不要涨？我们不敢，因为人民真的是没钱，然后我们不是我，可是有一个我还，那你觉得生意差多少？差掉了30%了，30%那么3-4%差不多有，因为你牛肉面卖太贵了。肉就8000了，你要一箱肉我做8000，我一箱肉是你知道可以做多少碗吗？你看它的原料涨30%，它生意掉30%。我算过不到差不多150碗而已，我一箱肉。一箱8000多块，150碗肉。肉哦，面汤那些就要50块喽，50几块的。一碗肉是我差不多算过，肉的钱就要差不多60-70块。六七十块。好，我的汤也不用算，对，我的面也不用算，员工不用算，瓦斯不用算，电费我一个小的电。所以你知道吗？餐饮已经现在就是很特别，也很畸形，就是说那种，除非是大型连锁的那种的话，就越开越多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大量进货，它可以那个它的肉是当作期货在买卖的，就是一次几顿这样子，上顿的这样子买的。OK， 那像这种比较个性化的店呢，它这种小量进口的，它几乎没有办法，这个价位没有办法支撑它的个人的独特的口味。以后我们就只能吃连锁的，或者是吃那种就是很平价，非常非常非常平价的东西哈，就是调味料的东西。你价格涨30%啊，你生意掉30%哎。对啊。哇，你没有涨价对不对？我还没涨价，我可是不敢涨啊，不敢涨价又更不来了。对啊，我还是靠老客户啊。来先休息，进广告。回到我们的现场啊，那我们从这个在台湾的这个外国人来看台湾呢，那么这个角度会不太一样，对不对哈？不过想先问一下郝广才啊，就是说，不要讲他们看不懂，我们自己都看不懂，说为什么这个政争就结束嘞？哦，不是我们看不懂，我们看得很懂，只是演的人以为我们不懂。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，就他以为我们白痴，啊，其实他们在那。就他们还以为自己演得很好，那其实我们都知道他们在搞什么。只是我们这个国家麻烦在哪里啊？就是说，像意大利很好啊，因为它是内阁制，说换就换啊。